据外交部网站消息，4月27日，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在主持中阿巴尼斯孟六国外长合作应对新冠肺炎疫情视频会议时表示，中方这次会议也向印度发出了邀请。我们都知道，印度当前正在全力抗击疫情。王毅说，中方对印度国内遭受疫情肆虐深表同情，向印度人民致以诚挚慰问。我愿重申，中方愿随时根据印方的需要，向印度人民提供支持和帮助。中国有关企业在政府支持下已经积极行动起来，首批制氧机已运抵印度，希望今天的会议也能为印度战胜疫情提供一份助力。中国驻斯里兰卡大使馆26日在社交网站称，800台制氧机当日从中国香港空运至德里，一周内还会有10000台，前者已经被确认是民间捐赠的，后者10000台的来源目前尚不清楚。此外，小米公司也向印度捐赠了1000个氧气罐。企业的行为暂且不论，对于中国政府目前释放的各种善意，印度官方至今没有给出任何回复。印度大部分媒体也在报道中对中国的援助只字不提，或者只提来自中国香港的援助。印度卫生部27日公布的数据显示，该国较前一日新增新冠确诊病例超过32万例，印度已经连续6天单日新增超过30万例。